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，令宝其鲁陵山地拈花一阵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的大阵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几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九连圣教归上尘，天花老母垂玉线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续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无影山前对河图，因而要想归家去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躲躲金莲去超生。时得西来白羊子香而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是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观大帝慈悲注射罪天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清点文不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四位菩萨救众生，警令三十六元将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保佑香儿的安宁。北方征五位将帅亲点红法显神通，扯旗造旗遮日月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卫帅手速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火光落地化未成，四海龙王来助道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赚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勒令记下身收服难言归正宗，往来造下真言咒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差女常持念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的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往两邪魔化未成，修持劫内寻路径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叩首，弥勒救苦真经 ，http： 冒号双斜线 triple w 点 folder 点 if 点 tw 斜线 ume 5 html， 桃源明圣经，经序第一，汉寿亭侯月节桃源经，书于玉泉寺，夜梦与凡人，万经千点有，无经未举行，这耳传尘世，不可视为亲，太上老君三界灵，众圣五岳雷电神，五湖并四海，日月斗星辰，天下城隍听号令，万方土地各遵行，万圣朝真君奏议，普天之下尽颁行。于是救苦大仙、太上真君、太白金星共同注解，复奏明章，行于四海，黄土巩固，万民永赖。原始第二，吾乃子为宫里诸医神，且管文昌五区星，只因张仙无主侠，敕令随无畏从神，检点少男与少女，或损阴至绝子孙，送生催生及难产，内腰伤残斑斗疹，如有焚香拱送者，
转或未详显圣灵。今有塑化无相者，策立张先持弹弓，见之战国清凌乱，命无灵凡救万民。玉皇赐我名和姓，子虚武转作忠臣。灵童解释诸侯难，绝却奸情并国心。楚无道，九荒淫，昭关过此难，吴越动刀兵。道无一生为孝子，数世作忠臣。敕令我管钱塘事，昼夜领朝行。汉室多奸党，改姓下凡臣。春秋丈夫制，生长解良臣。指官为我姓，下界又称臣。幼儿离乡，壮而出世。大丈夫以四海为家，何患乎吾无兄弟。入桃园，睹两人奇异，请问英雄何处。雄赳赳朗曰张飞，貌堂堂温言刘备。出身同的金冯主，须呆晚天河水来荡涤。臣栽蒙虎风云会，宰牛马，昭告天地，结义匡扶汉室。破黄金，诛董卓，吕布弼。结寨剿曹坚，转入空营内。燕吕散徐州，且扫无存地。剪烛张辽谋，破壁云长翼。将汉不将曹，忠臣不事耳。封汉寿亭侯，应吴汉重铸。三日华严，曹满美意。颜良文丑统兵围，敢对立功，可酬曹归计。封金阙应三辞操，妾眷寻兄一点钟。千里寻兄添意气，五关斩将有威风。离合英雄乾坤内，相逢兄弟古城中。至上虽高无绝胜，运筹故时少金轮。三叶茅庐，卧龙宴起，大梦谁先觉，平生我自知。草堂春睡足，窗外日迟迟。未出茅庐，三分已定。孔明原是广惠心，即是前朝颜子陵。此生诸葛亮，再送诸文公。轮回三世乡，永不下凡尘。鼎足三分钱的窄，江山惊唤许多人。大哥已在清虚府，关某今掌三天门。三弟四川为土谷，每其忠良护国心。再送一姓岳飞将，在唐改会曰张巡，轮回三转皆忠烈，上帝封位护国神。小可兵戈不差汝，大难为邦在下臣。天下诚惶皆将相，正直为神古至今，为人忠孝感天地，岂在持斋佛显灵。饮食衣服修华美，随着随餐莫厌增。禽兽一切皆性命，无故自食改生灵。一切化身皆活命，何苦张弓补往虚。草木花果修折彩，严冬零落发阳春。万物息寒天地化，衣食生长与人灵。尔能遵守习万物，福有攸归或不轻。勿为善小而不作，勿为恶小而可行。天网恢恢分曲直，神灵赫赫定亏盈。孝悌忠信人之本，礼义廉耻人之根。耳能听无行善事，定有祥云足下腾。吾受三天门掌握，万神启奏无先闻。善者记录加官爵，恶者遭殃绝子孙。报应迟速时未到，昭彰早晚祸福临。修道天高无耳目，亏心暗示有由神。
敬神如在须沉静，不可狂言谢圣明。力学第三。吾素览春秋，又观孔孟，唯以孝弟为先，修身治国为本。异端风起，兵戈伤残民命，十余年甲不离身，刀无捷径。夜无稳睡三更，日不饱餐一顿，东战西征，百战而江山才定。白了须鬓青青，力倦马雷刀钝，费尽赤胆忠心，换得各封侯金印。到如今乱臣贼子，捕风捉影，奸贪谗佞，结党欺凉，言无一定，不思礼义廉耻，孝弟忠信，是美胡行，旅途侥幸。篡君位，戮忠臣，好过财，淫美色，杀人纵性，只顾爽心乐事，岂晓得后来报应。古今好事多磨，无勉强苟求捷径。如彩云流离，鲜花明月，人不知机，如钢刀快缺，妄动横行，造下了些冤孽，远则几年，近则数月，报应无差，法难漏泄。如人未遭逢，各有时节，当思守命由天，安平乐业，如百亿仓足成功，其物焉能精竭，草木不能培植，难长许多枝叶，五谷少用耕除，苗虽秀而不实。文臣时改寒窗，方朝精阙，武将百战临危，使得公侯并列。吾乃日月精忠，乾坤大捷，天崩我崩，地裂我裂。道告第四。又奉上帝加御敕，掌握凡间善恶人。万国九州皆敬服，道吾中亦独称尊。塑形画像乾坤内，如我英雄有几人。火龙烧赤兔，水兽炼青风，卧蚕眉八字，丹凤目双睛，五龙须百尾，一虎额摇身。金钟冲日月，意气贯乾坤。韬略其孙膑，计谋胜范增，须长亦更长，面赤心犹赤。英雄气盖世，竹残刀破壁，风库应悬梁，绝路辞不受。偃月刀磨人快，叹兄弟不在，卧蚕眉锁未开，恨江山几改。亘古功名难比并，三天门下封元帅。稽首顿首，上帝敕令各部将帅。金篆下界，抄录讽诵如在，人能遵行，细玉妖精，官居千载，能权一世，峥嵘三代。清晨法旨，汇集诸神施行。节序第五。者忠良，竭力匡衡，孝顺无改，廉洁不乱心田，节义临危不败。忠孝廉洁之章听解。君使臣以礼，臣事君以忠。日用朝廷禄，当思补报功，报国臣之本，习促将之宏，不恃文臣过，不灭武将功，记录文华殿，举何见章功，丹心如赤日，未必至三公。秦桧是魏犬，岳飞四帅中。魏人孝魏孝顺两景相。勿使恼怒常使欢，医保持无残。病医药必自兼，急需常过现清钱，夜不解衣朝不食，时时刻刻在身边。耳能顺耳孝，点点滴汗眼前。大顺孝，帝位传，二十四孝及周全。在生不供奉，死后祭灵前，
不孝子，惹灾迁，虎寒蛇咬病相缠，官情牢狱遭充沛，水火之灾时可怜，或是悬梁刀毒死，不孝之人苦万千。速速改，莫迟延，世人孰无过，改之为圣贤。人无过，笃行权。廉身位，节身言，细检点，必宜贤。昔贤昔圣由天命，学理学师听自然。却周素隐山川，为人似玉无瑕殿，立志如同铁石坚。守己路，莫训偏，损人利己子孙冤。廉者不受嗟来食，志士不引道之权。慈奉元献节，为金良正廉，坐怀不乱柳下惠，庇护无荣辱众廉。一时怎如草里美，瓜季何胜菜根甜。奉禄只堪公礼仪，举家食费锦盘桓，百公台回施节物，满箱装果内心钱，吃杖徒留谁不怕，劝耳抬头看上天。纵容男仆如狼虎，谋占君民的雨田，事败欲衰餐结告，把种平房冤报冤，富难穷极为倡导，恨杀当初恶要钱。人之节如竹又如月，广大与高明，圆融更清洁。一身直不弯，挺挺七霜雪，一径参天秀，五风弄明月，额阴气竹林，点点斑皆写，即如苏五丈，树有十二节，李陵屋其间，苏五尽其列，众生始西域，三十六国阙。结一拳，神圣月，或掌天曹氏，或普成黄缺，或生公与侯，富贵千年也。乱臣并贼子，美把忠良也。一见须欢喜，心口各相别，心藏丈八毛，一存三尺铁，舌下有龙泉，杀人不见血，贪酷客奸缠，自允儿孙绝。无畏吃长斋，无不信一说，地狱即城隍，三宝光日月，救济急难人，就是解冤结。此四节，忠孝廉洁，祥民圣切。后列二十四节，擎天顶的蒙永神，捧日举月普照神，列肃张新明朗神，宜兴换斗高亮神，腾云驾雾飞渡神，驱雷彻电威烈神，呼风唤雨扰攘神，坠漏雨霜普费心，飞沙走石结路神，翻江倒海五湖神，崩山颓岭铁甲神，洞水开冰结化心，焚炎烛火流光心，开花结果娇媚心，长河秀骨意会心，抽牙战夜发育心，枯木何则催结神，走兽飞禽捕捉心，鱼虾蟹鳖踊跃心，飞跳蛛虫缠扰心，作文至字文昌心，新兵布阵五驱心，考证岁时测运心，造作工艺巧作神。众星听令，各回本部，变化发生，稽首神明，无极众圣，不可思议功德。
经验第六，值年值月将，值日值时神，夜叉黑煞帅，日令皎洁兵，往来细鉴察，不得漏毫分。会同家宅鬼神，者令司命君，如有前送男和女，速速报之闻。家宅公此经，腰内化未成，传周奉此经，风波即刻平，行人配此经，路途保安宁。书生看此经，不久不轻云，妇人送此经，儿女无难成。若为王化念，王化早超生，若为父母念，父母享霞龄，焚香高诵念，祈福即来临。日念三五遍，或诵百千声，人能超一诵，诸吉不相亲，诸神皆欢喜，宅舍并光明，或赐福与寿，或婴儿与孙，凶事化未及，福禄受众增。斗口天君亲奉汉室汉寿亭侯，关圣大帝敕令。大帝曰：吾曾言，日在天上，心在人中，心者万事之根本，儒家五常，道是三宝，皆从心上生来。人莫大于忠孝，亦莫大于廉洁，二者五常之首。圣人参赞化育者，此而己；仙佛超神入化者，此而已。自有天地以来，这个无极太极之理，浑然包罗，古今常玄，诸帝王圣贤仙佛，万经千典，只是明此理，成此事而已。吾系子为元中，火之正气。火，黎明相也，故主文昌；火，又烈性也，故主武曲。文主仁，仁守忠孝；武主义，义守廉洁。为是举天下万事皆为圣贤先佛，此有昼无夜，有阳无阴，绝无之理也。自战国以来，吾出仕匡君救民，不得已以公善之心忘事，此桃源今之所以现身说法也。奈何世之人真性不密，邪僻用心，见无平常之言，不曰圣人不出此交经语，则曰圣人不出此浅近语。呜呼，势必欲无重作五经，呆世之至于贤不孝，皆尽读之乎？不读此也，现在身列文儒，亦妄行止薄。吾因周子领领持诵多年，只得注解明白。如再有善行诋毁者，轻则令瘟火灭之，重则命周仓斩之，无悔。明圣经，本系梦与玉泉四僧，僧醒而传述。首句汉汉，上依汉字，乃代名，即大汉也，汉寿亭，系地名也。其先嘱咐人人诵此经者，是以孝念心动人心也。中言经中冲日月，意气贯乾坤，即孟子所谓塞乎天地也。曰念赤须长者，即大学所谓心广体盘，孟子所谓罪念盎背也。至投胎转劫之说，儒者不言，不知世道两门，并非无据。是历察古今，借尸还魂，临可转寄，亦勿入胎，岂少也哉？吾言在列国，在汉，与在唐宋之言，实非狂也。诸君是对何之？在四章言中，文武臣僚皆当敬体，则是三代以上之臣也，魁龙一高其人也。言孝，则曰不解衣不食，则是善其门，文王其人也。滴水还原，孙幼孝子，则子孙保之；
大顺其人也说到二十四孝，古今朝如日月，隔天地，动鬼神，岂非确然可惧者哉？连在周礼以六纪未定，时从义字终身，故谓愚昧者痛斥，而连泉倒水，举一二而以阔之也。节如竹，竹有云也，如月，月有度也。非云则混，非度则昏。古今大节不愚者，愚亦殆尽。后遣诸神鉴察，以时素应，无亦大备佛心。以我未交，我故不辞；以我未遣，我亦不辞。但愿人人从此交言遣言作去，一一果自信于心中，然后探圆妙之理，入上圣之班，无亦不怪，而且快然也。将此语者灵官传世之之，为此数告周凯人等，一心体此，以心应心。心在人中，日在天上，清哉物乎？清净经。老君曰：大道无形，身育天地；大道无情，运行日月；大道无名，常养万物，无不知其名。强名曰道。夫道者，有清有浊，有动有静。天清的浊，天动的静，男清女浊，男动女静，降本流末而生万物。清者浊之源，动者静之基。人能常清静，天地悉皆归。夫人神好清，而心扰之；人心好静，而欲牵之。常能遣其欲，而心自静；成其心，而神自清。自然六欲不生，三毒消灭。所以不能者，为心未成，欲未遣也。能遣之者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；外观其形，形无其形；远观其物，物无其物。三者即无，唯见于空。观空亦空，空我所空，所空即无，无无亦无，无无即无。湛然常寂，寂我所寂，欲岂能生？欲寂不生，即是真境。真常应物，真常的性，常应常静，常清净矣。如此清净，渐入真道，即入真道，名为得道。虽名得道，实无所得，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老君曰：上士无真，下士好真。上德不德，下德执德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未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惊其神；既惊其神，即着万物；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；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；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便遭浊辱，流浪生死，长沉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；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百孝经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一个孝字，全家安；孝顺能生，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。孝孝亲亲则莫回言。习乎人间不识孝，回心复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，福禄皆由孝字的天。将孝子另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
公婆上堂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女的书名，先学孝三从四德，孝在前，孝在香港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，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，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，处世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的和天，孝经孝文法，孝劝孝父孝母，孝祖先父母生子，原为孝能孝就是好儿男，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排堂上，父母不知孝不孝，受穷莫怨天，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涕自然安，亲在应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，孝在心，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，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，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，能孝不在平和，富善体清心是孝难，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，孝从难处见真孝，孝容满面成清颜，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关寡亲引单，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由我孝受由天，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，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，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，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时可怜，百行万善孝为首当知孝，自是根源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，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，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，念得十遍千个孝，念得百遍万孝，全千遍万遍，常常念消灾免难百孝篇。